帝梁朝伟出道至今已有40年，累积了不少经典作品，精湛演技也备受肯定，在影视圈享有崇高地位。日前，梁朝伟的老婆刘嘉玲透过个人 IG 晒出了闺蜜王菲和梁朝伟的合照，并配文写道：“好久不见。”只见梁朝伟身穿休闲 T 恤，王菲则以红色上衣搭配牛仔外套，脸上仅画了淡淡的妆容，一头清爽短发加上甜美笑容，不难看出她的状态很好，完全看不出已经54岁了。照片曝光后，网友们纷纷惊呼：“王菲的状态太好了，这么多年来都没有变老，真的好羡慕。”事实上，梁朝伟和王菲过去曾3度合作拍电影，培养出了绝佳默契，更获得多个奖项肯定，因此两人久违的同框也让影迷们感动直呼重庆森林 CP 又合体了，希望未来还有机会看到他们再次合作。